干嘛不进去啊？真的是易华赢了吗？对不起，我太想帮忙做点什么了，没听你的话，是我自以为是帮倒忙，自作聪明害了你。我没想到事情会落到一发不可收拾的地步，我没脸见你。你在跟我演苦肉计吗？我没有，我是真心想帮忙的。我知道我现在说什么都没用，你怎么罚我都行，就算要开除我，我都认。这可是你说的，如你所愿。要给孩子们变魔法，修一个新家的，我现在做不到了。原来某人的眼睛是洒水车啊。你没哭过呀？怎么每次我特别背的时候都能被你看到我的球样？我不是特意来关心你的，是福利院院长给我打电话说易华的画廊愿意找我合作提供建材，我们跟他在福利院见了一面，现在问题都搞定了。你别是为了安慰我才这么说的，我刚才说的话都算数。如果你真的十分为难的话，你不用管什么面子不面子，把所有的责任推到我身上，再大的锅我都背。就你这小身板能背什么锅？这么不相信我的危机处理能力，你信不信我罚你去公司扫一年地？你的意思是我可以继续留在公司了？嗯，我什么时候说开除你了？